下雨天的蘑菇就是好捡，独自一个人去原始森林采蘑菇。快看，我的菌窝难道被人发现了？今天压力倍增了。地上红红的这朵是什么？开张就是一朵红箭手青，左边又是一朵胖嘟嘟的小胖墩，好有肉呀。这个是蝗虫菌，隔壁又有一窝，通通拿捏，品质不错。黄黄的大脚菇，用手一摸感觉不对劲，这是黄盖牛肝菌，这个才是大脚菇，长得特别怪，精品骨朵。这个也是牛肝菌，细叫黑牛肝菌，就是有点老了。发现一窝洞菌，有些地方又叫它北风菌，此蘑菇味道鲜美，堪比鸡枞菌。发现一朵黑色的毁灭菇，此蘑菇极其少见，俗称黑蛙牛肝菌，品相不错。又发现一朵牛肝菌，乳牛肝菌，又叫松猫菌，真羡慕它呀，被苔藓包围着，开伞的牛肝菌，特别漂亮的珊瑚菌，吃起来口感有点酸，喜欢吃酸的可以尝试一下。黑乎乎的差点看不见，它叫松塔牛肝菌，看着就没有胃口，谁想吃？长了一副有毒无害的样子，其实有肠胃炎毒性。本包牛肝菌必须吃我一掌解解气。我最近升级了设备了，拍视频也越来越清晰了。对了，如果你也要升级设备，需要周转，可以试试抖音钱包里的放行记。打开抖音，我的钱包放行记，点击查看额度，最高可借30万，还有不定时的免息活动、返现活动，等资金到位还上就行。发现了美味牛肝菌，你大爷的，这次竟然看走眼了，有唯独不能要。没想到竟然还有这玩意，纯野生的，不知道是谁扔掉的，想吃。一朵非常孤独的皮条菌，看起来有些老了。这是一个小品种的机油菌，其实应该是喇叭菌属的，太多了，随便捡了一下，就是一把。哇，那不会是红葱吧？真是踏破铁鞋无觅处得来，全不费功夫呀！用手一摸，有一种不祥的预感。你大爷的，竟然骗我，简直欺人太甚了！这个是美味牛肝菌不会错，好大一个呀，俗称汉堡菌。这个蘑菇看着好看，老远就闻到一股臭味，黄鬼比，吃了要一泻千里，肠胃炎毒性。这个是橙黄油饼牛肝菌，可以吃，味道还可以，俗称穿着丝袜的牛肝菌。哇塞，胖嘟嘟的高山黄葱牛肝菌，哇，这个大，爽歪歪了，哈哈，脚下又有一朵，品质一般。发现一大窝，又开始捡不完，根本捡不完的节奏。就是喜欢捡这种成双成对的，一家老小都在的。不过这个杂草太深了，兴奋起来有蛇也不怕了，越捡越兴奋，高兴的不要不要的。一共有7朵，拍一拍更健康，拍一下就知道品质相当好，妥妥的精品货，越看越喜欢。左边又发现一朵精品骨朵，品质也太好了。天呀，咋这么多呀？是我来的太晚了，你们都长老掉了，要是我早点来就好了，都老成这个样子了，哎，可惜了。今天又捡满了一大背篓，回家根本吃不完了。